郑恺32岁庆生画面曝光，邓超捶腿陈赫献酒，鹿晗说句话大家都笑了。4月17日是小猎豹郑恺32岁的生日，而今年的生日正好赶上奔跑吧兄弟在山西录制，录制结束后跑男团迫不及待地准备好美酒佳肴为郑恺庆生。0:01 过 baby 最先送上生日祝福，并晒了一张跑男团的大合照，照片的正中央是一个像彩虹一样色彩缤纷的大蛋糕，上面写祝郑恺生日快乐，浙江卫视真的很有心。而郑恺坐在蛋糕前一脸开心的笑容，跑男团其他兄弟则围在郑恺身后，韩雪和张韶涵也在其中，应该是这一期跑男邀请的嘉宾。邓超紧随其后也送上了生日祝福，还发了一段庆生视频，视频中跑男团的人完成了一团，好不热闹。原来跑男团私下里相处比在节目中更有趣，金句不断，每个人都是梗。只见郑恺坐在一张椅子上很享受的样子，原来是邓超正在给他捶腿，边捶边说过生日还这么辛苦，撕了这么多名牌。过了一会 baby 也走过来配合助邓超给郑恺揉肩。这时鹿晗调戏郑恺，谁32岁了，谁32岁了，一句话把大家全都乐了。郑恺连连摇头啊，我不能接受这个事实，我已经这么老了。陈赫也拿出酒杯凑过来让郑恺尝尝这个酒，郑恺喝了一口后点了点头，陈赫立刻和屋子里其他人喊道凯哥说这酒不错，更加凸显了今天晚上郑恺众星拱月的待遇。最后跑男团成员也齐声高喊生日快乐，场面特别温馨。而唯一没露面的李晨估计是因为受伤的影响提前休息了，但心肯定是和大家在一起的。看了郑恺的生日视频后觉得网络上纷纷扰扰对跑男成员关系的猜测其实都是多余的，因为他们真的就像一家人一样，节目里互相成就，私下里嘻嘻哈哈，根本没有所谓的不和。尤其新一期跑男播出后，不少观众觉得郑恺受排挤了，但实际上大家对郑恺的爱意与言表，流言不攻自拔。